在这个佛教，声闻有四个果。第一，就叫释陀含果，翻译中国话讲做逆流。第二，叫做释陀含果，翻译中国话讲做一来果。第三，叫做阿罗含果，翻译中国话叫做不来果。第四，就是阿罗汉果，翻译中国话叫做不生果。因为这个第二果的果位是比初果较高，不过这个初果的人已经无业障啊，人已经进果去啊。但是你这个第二果，就是你有做菩萨的资格，要有做菩萨的资格啊，唯独你业障也未消，啊业障也未消啊，你进入第二果了后啊。你这业障未消，敢未使欠人的负债来走路？啊！菩萨佛绝对未去欠人的债务的，所以都爱过来转世一拜，转世一拜来消这业，这业消受了后，还再去成果。有人讲，要过来出世都迷迷茫茫啊！但是咱这个一来过来转世，甲一般的转世无同。那一般来来转世了后啊，都迷迷茫茫，啊呐，经过六道轮回啊。但是一来过唔是，一来过伊会去找所在，找讲啊，到遐有善根，到遐有修行的所在，去找一个伊适合的所在去投生出世。啊，伊这个功果圆满，不过业障也未消除，结果伊在咧投生做王室啊，来做一个王子。伊去找出事都知影真实的代志啊，所以你若一来过的人来降世了后啊，伊都知影真实的代志，要知影真实的代志绝对袂做歹，决定会去修行。啊，修行伊这个业要安怎消？哦，所以一来过好处伫遐，一来过好处就是讲，该当业的爱去修就去修。啊，那一般的人若受袂调，都安尼怨叹呐，啊，都来求神呐，来求佛。所以，咱对到这个问题，咱即马来讲这一来过，来看这佛人相根树类的解说。讲这个苏多含，那翻译中国话就是叫做一来。所以殊陀含果就是一来果，意思就是修到这个果位的人，死了后，就是爱过出世在天上去做一世的天人，一世的天人就是去做神，天顶的人，也是生来咱这个世间来一拜做人，都唔免过来欲界受生死轮回。欲界就是这六道，都免过来六道受生死轮回。所以这个一来过，那讲也有菩萨的资格，不过伊的业未消，啊业未消啊，伊无来过受生一拜，无法度消迄个业。但是伊要消业真紧，什么原因紧？伊知影，咱普通的人就是唔知影真实的业，啊在怨叹。啊！伊一来过的人知影真实的业，啊，既然佮知影真实的业啊，伊自然会去消受啊。敢若我知影欠杀人的钱，我会提伊行伊啊。啊，你都唔知影欠杀人的钱，人若要甲你逼来讲，我都无欠你的钱，你要搞妥，还变安尼来啊？所以咱今仔日修孝天，会用伊带业伫六道中，世世。来职业去修补，要那修身天都唔是，这个业伊那无消尽，就无法度跳生了死。你那不爱相信，我过来因鬼爷阿弟，你才袂怨叹这个问题。咱即卖来甲看，释迦佛祖一代地主，叫做神通第一，这个目犍连尊者。目犍连尊者被世上凄惨，安那惨，方甲剁做肉酱。伊修养也好，啥用剁做肉酱？这嘛是伊的业。
咱即马来看《前一乌含经》内底所讲，啊，即马对到本文即个内面有即个摩天莲叫做舍利弗，那是这两个会使你讲是释迦佛祖最第一个高弟子，会使讲最高的弟子，也会使讲是释迦佛祖左右的弟子。咱来看地图论就知影，伊讲这个舍利弗是徛伫佛祖的正边的弟子，摩天莲是徛伫佛祖倒边的弟子。所以即马前一乌含经讲尊者，伊讲尊者就是敢若像孔子、儒家讲大贤人。这个大摩天莲入在这个罗外城，其实安尼叫做其实去化缘要食饭，一寡野军啊的反击，安那做反击？难怪地图论，反击者是一切出家外道。当时在印度修行人派门真济，那释迦以外出家人，释迦的徒弟以外出家人，拢叫做反击。回回来看到木莲，木莲就是大木天莲来。个人就讲，讲这个木天莲是咱出家这个祭坛的徒弟，在释迦佛祖的徒弟中间，无一个人比这个人更加牛。咱今仔日大家合我来，把围起来，把炮死。释迦这个大徒弟，那个炮死，伊就未念，未变念。所有这凡事呢，就安尼，滚下起来就甲讲啊，讲甲脆糊糊。南京，咱就是烂糊糊，会使干咧像肉酱安尼。迄、那个艰苦都未晓讲。你假想讲一个人若生拄好死无要紧的，用骨啊硬骨硬喊的，拍甲像肉酱安尼。在迄个时阵，目前连伊都用神通转来机缘正下，机缘正下就是因释迦有做的团道的所在，来甲舍利弗见面。舍利弗迄阵伫静坐啊，啊伫遐静坐呢。看到木莲啊，死，迄灵魂到位。舍利弗就讲：，我若在咱师父，世尊就是尊重师父。讲在咱师父的徒弟中间，你是神族第一。啊，那叫做神族，咱再搁看底下论。新底下论讲，心经通一名叫做神族通。就是会变到不思议的境界，话若讲讲会飞天创地的变化，所以才有神经通。是安那？你不爱用这个神足通来解骗？伊今仔要甲你讲，你会使闪吗？你会蹲啊？会闪吗？你啥咧不爱甲闪？这个木莲安那讲？讲我的宿世业。震动，我哦，真正要发神将通，连一个神我都想不出来，连一个神都想不出来，你安那去神足通？对唔？我知影，知影，我这业障真重啊！你今仔日我这个业若无消，我未脱生死呀！啊，好发通呀！我神都发未出来，你安那发通？这真趣味的道理哦，所以你就甲想讲，真正的修行人，念若无真，你免想要修成正果。咱在佛教，这个目犍连神通会使第一，到
往生时释迦佛祖的释迦族的要灭。我跟人讲师父啊，当我来救你这释迦族，恁规个国家的要灭啦嘞，你是安那歪去救伊？释迦讲这因果，也是这个业的关系，我无在了救。不是释迦无慈悲，歪救伊。释迦讲这解脱，连外人都要救啊，安那做无家己的宗族，伊唔救。怎讲这是业？所以我无在了救。目见人歪心，讲师父你讲的热闹话，要救就救你，安那无在了救，我来去救，讲伊要去救，安那要去救哦，迄个假设请问一个好者来讲。几落千人拢伫抢位底落，啊，怎转来？是啊，我救人转来，伊讲你救无半人，哈、啊！师傅，你看我遮无气，我心痛第一咧。哎、欸，你若歹相信遮人，我放出来互你看。啊，你甲倒落，敢若像江水啊，遐济，迄个血水拢流出来，拢死甲无半个。伊讲我讲你无在了救，就无在了救。这是因果做法，伊的业所做的，你要安那去救伊？啊！安尼咱就可见滴，定业可转不可转，你用你的头脑去想。在孔子的弟子中，也一个，这猪肉，甲木刻人同款，完全让人家拍做麻将。孔子伊未用拍死，伊就大声知影讲啊，猪肉翘起啊！伊人无甲讲猪肉死呢，伊就讲猪肉翘起啊！这里是一个真趣味的道理，所以希望咱在座真正若要修先天的人，咱若有淡薄仔病业，有当时啊不如意，莫甲看大心肝讲啊，当我修到半小时那样呢？除非你都无业，安尼我唔敢讲。若有业的人啊，你这业都爱愿意去修。无我若艰苦，遮个师兄弟，不管是哪，你替我可怜。讲老师啊，你安尼逼干呢？哦，顶讲下讲，安尼一群十几位伫讲，安尼也伤过利益啦，无天规有业，讲袂用哩。我安就是伫消业，我这个业若无消来讲哦，后摆哦，就搁轮回一摆，我真艰苦。趁你即马好艰苦，唔能搁轮回哦。所以希望咱在座。爱勉励，互相勉励，我勉励你，你勉励我，互相勉励。